他们在说，请大帅慢点儿。他们已经使出吃奶劲儿了。这朋友，能不能再快一点？谢谢他们。遵命，前进3，前进3。大人，这艘船还没命名呢，还请大人命名。那就叫黄湖号吧。黄湖号，小人学识浅薄，还请大人给解释解释。湖者，天鹅也。《战国策》中庄辛说：“黄湖游于江海，烟雨大昭，背其6峰，而领清风。”意思是说，这尊贵的黄天鹅是一只临风的大鸟，能飞能游，遇着大秦国从此强盛，你的事业也会飞黄腾达。谢大人过奖了。大人，作为中国人自己制造的第一艘火轮船，也许可以称得上是鹤立鸡群，但是和西方列强的比起来，它充其量只不过是只麻雀。为什么这样自卑啊？大人，这是事实啊。这种明轮是西方已经淘汰的船型，由于资料匮乏，不得不退而求其次。就连造出这条船也是得益于天助啊。怎么个天助啊？上次失败之后，我是怎么样也找不出原因。突然有个人寄了2本书给我，一本是《火轮传说》，另外一本是《火轮舟车图说》。我就是依据这2本书造出今天的黄湖号的。那送给你书的那个人是谁呀？不知道，只知道是上海南市教堂的。大人，到了江宁安顿下来之后，能不能去上海会一会这位神秘人物啊？是得把他请到江宁来。凡是有用之才，我们都将重金相聘。另外，我又接到电报，说荣宏在美利坚国购的那100多台机器已经起运了。真的？有了机器，再建机器的母厂。是啊，大人，这真是我一直盼望的。对不对？干王，我都快不认识你了。是啊，今非昔比了。哎，徐先生倒是精神不错啊。嗨，马马虎虎了。徐先生客气了，岂只是马马虎虎啊？飞黄腾达了吧？徐某虽然与干王有过一面之交，但知道干王是个明事理、有修养的人，所以才会费了一番周折来见见干王。如果干王不欢迎我，那么就当我是多此一举。哎，你坐。怎么，还给我带来了好吃的？是，我给干王准备了点早茶。还热着呢。最后的绝宴呢？鱼片粥，好吃。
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这个？甘王不是在香港住过一阵子吗？我特意请了几个广东厨师为您做的，可是材料有些是替代的，味道可能会差点。不，非常地道。坐下吃。怎么不吃了？既然好吃，就多吃点儿。我吃出了天王府御膳房的味道了。徐先生，你能调动这些人为我做这顿早茶，可见徐大人在清政府那里身份不低呀。你哪儿来的这些身份呢？是你造枪造炮，造开花弹，炸死我多少兄弟换来的。我吃出这一样样的美食，我吃出了血腥味儿，你知道吗？我晓得你恨我出尔反尔，助纣为虐。且不说你的部下是怎么杀害我的妻子，我徐华荣也不是个见利忘义、卖身求荣的人。我不懂你们的党同伐异，我只是不忍心看到泱泱中华大国被洋人欺负，希望就像你当时说的那样，向洋人学，师夷长技是为了救国。你糊涂啊！你等等，你去找牢头要把梳子，帮我梳梳头。来人，拿把梳子来。这退下。是啊，我们过去是有很多地方犯了错误。如果当时你跟了我，也许今天也会落到这个下场。不过徐先生，如果你把希望寄托在满清王朝身上，那你一定会落空的，而且恐怕不得好下场。因为满清大陆是容不得汉人成气候的。我只是个小人物，我也不想出将入相，治国平天下。古人云：鸟之将死，其鸣也哀；人之将死，其言也善。记住我的话吧，小心从事吧。大人，时辰到了。你等等，我送你2个字吧，也算是朋友一场，留个纪念吧。林中有一语，言之心心微。天国虽轻灭，他日必复生。徐先生，我还是认为我的理想才是中国真正的长生之路啊！也许徐先生可以看到。徐先生，你夫人的死，我很抱歉。
没想到吧？你的手艺不错，修好了以后就再也没坏过。你杀了我的妻子，那是误杀。开枪吧！现在全城戒严，开了枪你也逃不了。转过身去，转过去。开枪！我再跟你说一遍，你老婆是我打死的，这个账我认。我欠你一条命，但是你背叛了我们，做了清妖的鹰犬，当了他们的奴才，你还帮着清妖造枪造炮，杀死了我多少太平军将士？这个账怎么算？这笔债怎么还？我今天不杀你，但是我警告你，不要再跟着我。天王，我来了！明白，他是去劫法场的。哎呀，晚了，一切都晚了。 God tells his people to seek truth with feeling it. Love truth is love life. All your exploration will fill your heart with godliness. 同学们，这段词的意思是，上帝告诉他的子民说，去探索真理吧，不要畏惧。热爱真理就是热爱生命，辛勤的探索会使你的心中充满喜悦。大家跟我一起读。God tells his people to seek truth without feeling it. God tells his people to seek truth without feeling it. Love truth is love life. 对不起，你看，软嘞？是的，这是真的。同学们，谁能把它翻译成中文？我来，中国制造第一艘轮船，它的名字叫黄。 No no no, has been built 是过去时态，应该是中国已经制造了第一艘轮船。来，大家看，大家一起说，造船工程师是谁呀？我看啊，就在这里再安一座烽火吧。可以。花荣，花荣啊，有人要见你哦。来，我来引荐一下，这位是美丽坚国的傅兰雅先生，这位就是你要找的徐华荣啊。久仰。哦，原来你就是徐华荣。你听说过我啊？何止听说过，我弟弟威廉还给你寄过书呢。你看，这也是给你的。哎呀，我想起来了，你们哥俩就是南市教堂的。是。哎呀，太谢谢你了，太谢谢你了。不用，我也是受了朋友的所托。你朋友是谁啊？沈怡宁女士。沈小姐。是。对。那太谢谢她了。华荣啊，别让客人站着啊，找个地方说话吧。啊，对，傅兰雅先生。傅兰雅先生，沈小姐可好？好，体格很好，心情也很好。那就好。她府上好，他的房子也很好。华荣啊，你就别跟他文绉绉的了。他问的是沈小姐的老公。哦，夫君，我明白的。字典上说是丈夫、当家的、掌柜的，还有
我的男人。对对对不对？对对对。不，沈小姐没有夫君，老公、丈夫、当家的、掌柜的，男人统统都没有。真的？啊，来，这也是给你的。我想他会说清楚的。小安南，你很漂亮。那小奴家给老爷唱个小曲儿好吗？好，好。哎，等一等，小阿妹。哎，那个杨老爷点的。好，我们听，我们一定听。等一等好吗？阿荣，怎么样？沈依宁姑娘她很好。傅亮先生，你什么时候去上海？我还有事，不过你可以让杰克神父帮你约沈小姐。哦，那太好不过了。好的。君住长江头，且住长江尾。日日思君不见君，共饮长江水。徐先生，你看，这些古董花了我20多年的时间，一个一个亲自的收藏。哦，真完美呀！挺好的，挺好的。以后我送你一个石大斌的宜兴紫砂壶吧，那才是最好的。哎呀，那就提前谢谢你了。杰克先生，你说，沈小姐是不是不认识你家？别着急，她会来的。你看，这个中国的烟斗做得多么巧妙啊！我们叫它水烟袋呢，真科学。你看，水是从这里进来，烟在水里过滤，焦油减少，对身体很有好处。中国人真聪明，把智慧用在生活的享受上。你说会不会是他哥哥不让他来啊？这有可能，他的兄长管得很严。那我们在这不是白等了吗？再等一等，因为有一个谚语叫“耐心是一种美德”。他才迟到10分钟，以我的经验，中国人迟到半个小时都不算晚。你看，我的孩子，他来了，他来了，你去迎他。好，我去。不，你去，这是你家，你去看来。好。请。你好。你好，你好。不好，我一点儿也不好。阿荣，你带我回江宁吧，咱们回去完婚。为什么？我不能这么委屈你，依宁。你等着，我要用8抬大轿，鸣锣开道，招摇阔势的，堂堂正正的娶你。
那我哥哥要是不同意怎么办呢？现在恐怕不是我求他了，是他要求我了。总督曾大人保举了一批有功之人，有你吗？我想他不会落了我。会封你一个多大的官？比我哥哥还大吗？曾大人现在急于扩大军械所，施造兵舰，他很器重我的，也很依赖我。喂，站住！干什么呢？我来见总督大人的。是我们大人要见你吗？我有事儿呢。哎，你不认得我了？我不认得。徐大人，哎，这位是徐大人。徐大人，徐大人，请跟我走吧。现在啊，真是不比在安庆了。那当然了，总督大人是刚刚进驻江宁城，这里的一切都是百废待兴啊。总督大人是上马管军，下马治民，忙得那是一塌糊涂啊！徐先生，您先坐会儿，我去替您回禀一声。华荣来了。马先生，你先下去吧。这，我是想来问问总督大人，试制兵舰的预算批没批下来？总督大人最近忙得要死，你先回去吧。可是，这造船的事，曾大人也催得很急呀，经费不拨下来，我们都得等着呢。来，我实话跟你说吧，现在这湘军能不能保得住还都两说呢。你这造船的事儿，就两说喽。怎么说啊？卸磨杀驴呗。朝廷现在准备拿着咱们湘军开刀了。大人，这长毛刚刚打完，朝廷就逼着裁军，是不是有点寡恩薄义了？朝廷恩赏的还不重吗？曾家兄弟，封侯的封侯，封伯的封伯，真可谓是一人得道，鸡犬升天呐。可大人，这是为啥呀？就为了这个，八旗兵像纸糊的老虎，重看不重用。绿营呢，是一帮乌合之众，既不重看也不重用。能有战斗力的，就是我恩师一手创建的30万湘军。可在朝廷的眼里，他是曾家军呐，朝廷调不动。你说说，这枪杆子掌握在汉人手里，这朝廷能不担心吗？大人说的是。怎么样，李大人？这枪还可以吧？如果价格能降一些，我们考虑多买点。只是最低价了，李大人，这在你们大清国可是独一无二的。行了行了，这件事儿你跟他谈吧。李大人，这是世界最新式的行了行了行了，我会尽快找你的啊。哎，大人，您要是真想买的话，就给我个底价吧。枪啊，是把好枪，但是买了枪以后的子弹维修呢，又得去求的。到那个时候，他就会掐咱们的脖子。这世上事情就是这样啊，爹有娘有，不如自己有。大人是想自己仿造？庆生，我今天让你来啊，就是为了这件事。过去长毛在的时候，洋人为了自身的安危和在华的利益，睁只眼闭只眼，卖枪卖炮给我们。现在长毛没了，他们的政府一定会杜绝武器的走私，所以我们要未雨绸缪，抓紧时间建更大、更强、更先进的洋炮局。而且，大人，现在朝廷正在抑制曾大人的势力，您在这时，大人，卑职该死，卑职该死，卑职不该抢大人的话。大人，卑职狂妄了。丁大人求见，让他进来吧。是。请大人训斥。起来吧。是。庆商，在，不是我嫌你抢我的话，
我也没这么讲究。可是你不想想，你说话是在什么地方？是，大人训斥的是卑职太大意了。你的顾忌也不是没有道理，但是你只知其一，不知其二。朝廷为什么不直接下旨解除曾国藩的兵权呢？而是纵容那些大臣攻击他什么用事太久，兵权过重，权力过广，远者震惊，近者一敬。哼，说来说去就一个字，怕曾大人手中的30万湘军，怕曾大人在湘军将士们当中的威信，还怕逼迫，再逼出个三藩叛乱来。什么？三藩之乱？曾大人，不会吧？但是他身边的人就不一定了。我听说他身边的重要将领和几位心腹谋士早就劝他自立为王。这么绝密的事儿我都知道，朝廷能不知道？他就不怕有一天这湘军一哄而上，再给他来个黄袍加身？所以说现在曾大人怕朝廷，朝廷对他也有顾忌，朝廷不能树敌太多，就不能同时对我下手。大人，您这可就有点赌的意思了。人生不赌还有什么味道啊？既然押宝就得有算计。我虽然是曾大人的门生，但早已自立营头了。庆生还在，如果不是机会，我也不会走这步险棋。机会？还请大人明示。这10年内乱，洋鬼子在上海建了多少个兵工厂？现在内乱平息了，他们那些武器卖给谁呀？他那些厂子只能是转让，只能是拍卖。正好啊，咱们呀就汤下面盘他个现成的厂子，扩大咱们的洋炮局。怎么样？过来啊！来，给你买，拿着。好，都准备好了吗？我们走。没事，这是。先生们，很感谢你们的见义勇为。不，老板，我们可不是见义勇为啊！摩根经理说了，抓住一个盗贼，发1个月的工资，你这点钱也不够啊！我亲爱的摩根，你是这样答应他们的吗？我亲爱的老板，你可以去看看我们截获了多少材料和配件，让你避免了多大的损失。这点赏金，我觉得是很公道的。对，1分钱也不能少。就是，要不我们把东西扛出去卖了。对，卖了它。卖了。先生们，安静啊！我不是说你们不应该得这笔赏金。亚里士多德说，当我播下种子，我也希望收获面包。苏格拉底说，别人说关我们屁事，你怎么说？先生们，你们都看到了，最近军火市场很萧条，产品积压，根本就挣不来钱。那我怎么办？如果你们不能把工厂当做自己的家，不愿意跟我一起共度难关，那么你们只能像那些中国佬一样回家。先生们，睿智的苏格拉底说，天边的草地再丰美，也抵不上眼前的一把干草。
啊，老板，我是这个厂的经理，这些年奇迹铁厂生意兴隆，我们可没少给你赚钱。对呀，对呀，对呀，不是嘛？不是就是，你发大财的时候给我们加工钱了吗？对呀，你们听我说，要不然我就卖掉原材料。听我说，你们机器，快给钱！对，你们不是这么激动。这几家工厂，你相中哪家了？大人，我都不十分满意。为什么？这几家厂不是机器落后陈旧，就是厂房太小，还比不上我们现有的洋炮局呢。还有目标吗？有一家叫奇迹铁厂，在虹口，它地处码头，运输便利是它最大的优势。好，接着说。这家工厂的老板是个美国人，叫科尔。这家厂子开办了好几年了，生意十分红火，不断添置新的设备，能够修造大小轮船及开花炮，还有洋枪等武器，是洋泾帮中军工厂规模最大、设备最全的。好，卖了先成。大人，可是人家不准让啊。那你还跟我说这干什么呀？大人，您听我跟你说，据我派出的细作打探，现在虽然军火生意萧条，可那科尔呢，不甘心，还想等行情好转。可是现在1年了，内外交困。等等，你说内外交困，他们内部怎么了？大人眼里真是揉不得沙子呀！这个奇迹铁厂实际管事儿的是一个叫摩根的经理，他是处处跟科尔过不去，弄得科尔现在都不想为师了。所以大人，我不想马上找他，想等到什么时候他被闹得焦头烂额，想出让的时候，到那个时候再杀他的价。好，一定把这个奇迹铁厂给我拿下来，背起明白。老板，你想把工厂卖了？与其这样坐吃山空，不如卖了，少一点损失。那你想卖多少钱？10万两白银，你看怎么样？贵了？我想你已经见过几个买家了吧？是啊，都嫌贵。是贵了呀，因为看中的不是你的工厂，而是你的这块地皮。亲爱的摩根，我也不能赔得太厉害呀。那我倒有一个主意，租赁。如果价钱合适的话，我租。你？对呀，当然也不全都是我了。你想，你可以把工厂卖了，拍拍屁股走人了，可是我不能啊。汉斯他们是我招来的，我得替他们负责。我准备跟他们说说，把你欠他们的工资折合成股份，我们大家一起集资租赁，再坚持几年看看。1年租金2万，最多1万。老板，你看，如果我接管下来，我可以继续留用汉斯他们，对吗？这样可以为你节省一笔可观的遣散费用。老板，我这可是为弟兄们，也是为了你解套。你想想，这一天撑下来要多少开销啊？对了，你要当心点啊！汉斯他们在美国是出了名的无赖，如果你继续再让他们守护工厂的话，那就等于是让狼守着羊群。这可不是什么苏格拉底的名言啊，是我摩根的提醒。你等等，1万5，工厂一切支出我概不负责。租期3年，成交。起来，起来，我们走。我跟你说，你都听明白没有啊？起来，起来。听明白了，你想当老板？是啊。那你就把欠的工钱发了。你什么脑袋呀？先欠着啊，等我挣了钱再说。
你干嘛？你干嘛呀？什么我干嘛？欠着，我不干，我凭什么冒险跟你干呢？你傻不傻啊？怎么叫冒险呢？这个仗是不打了啊，枪炮是没有销路了，可是天下太平了，有很多别的生意可以做呀。现在对华的贸易都在不断的扩大，有多少的货船需要维修和更新？我们搞修船，搞造船呢。再教我一瓢。少跟我装啊！早醒了你。摩根，你先欠着，我跟你干了。我告诉你啊，你现在马上回去跟他们说，大家要抱团，一定要听我的。好的，没问题。我签完了。那么租金呢？这是30147两的银票，加上你欠大家的薪水10353两，正好是3年的租金45000两。你要是不相信的话，咱们现在就可以去钱庄提款。合同是你起草的，快签吧，啊！大人，干什么？丁应祥丁大人求见，说有要紧的事。告诉他，就是天塌下来，也明天再说。丁大人说，确实有要紧的事。老爷，这不是煮熟的鸭子飞了吗？卑职该死，卑职只顾盯着那些买家了，没想到摩根想出了这么个租赁的主意来。他们签合同了没有？签了。你要想办法，无论如何也要把奇迹铁厂给我拿下来。是。这不会有问题吧？摩根说过，这是他跟工人们一起集的资啊。来人。在。老爷，这位就是通达钱庄的掌柜。小人赵有德见过大人。账本带来了吗？是，这都带来了。这张银票是你们钱庄开的吗？大人，这是2天前我们为客户开出的，怎么，这不对吗？这客户是谁呀？摩根。那他什么时候起开始在你这儿存钱的？大人，我们是要为客户保密的，这是我们的行规呀。这可牵涉到一桩大案。难道你想抗窝赃的罪名吗？不，小人不敢，小人不敢。好，把摩根的账户找出来。大人，这都在这儿呢，你可一定要替我们保密啊，要不然我们……你放心吧，申虎在，带他到门口等着。行。你看看，你的朋友摩根不仅是个老客户，而且还是个大客户啊！这3万多两的银票明明是他一个人出的，可他偏偏说是众人集资的，这是为什么？啊？一个外国人不把钱存在外国人银行，却存在中国人的钱庄，这又是为什么？其实答案很容易找到。只要查一下贵厂的资金流水账，再把他每存一笔钱的日子跟贵厂的流水资金账支出的款项一对照。不用对了，这几笔账我还是记得的。这个混蛋居然弄虚作假，开我的油！科尔先生，你我要不是朋友，这闲事我也就不管吧。不过我提醒你，既然你已经知道他是个见利忘义的无赖，你把工厂租赁给他，以后得防着他一点，别等到他背着你把工厂卖了，你落得个鸡飞蛋打。你等等，看看你的合同，
真是个小人，走吧。出让他倒是愿意出让的，可是经过了摩根这件事情，嘿，这科尔长行市了，非10万不干。能不能再想想办法，让他们少要点？大人，对中国人倒好办，找个茬就让他就范了。可是洋人麻烦。哎，大人，能不能向朝廷申请拨款呢？拨款？朝廷收拾了曾国藩，现在盯上我啊。这是军机处发下来的公文，你看看吧。要调你还有3个洋炮局的大工匠们去天津筹立直属的兵工厂。我打听了，朝廷已经内定，掌管直隶兵工厂的是西太后的心腹，通商大臣崇厚。这个用意，你明白了吗？明白。朝廷不放心大人的原因，一是淮军的实力，2是淮军军火的生产能力。他此时出的这一招，如同釜底抽薪呐！既拆散了淮军以为命脉的3个洋炮局，又建立了由朝廷直接控制的兵工厂，一石二鸟，此消而彼长啊！这个女人可不是头发长，见识短的。可，大人，那我们怎么办？我现在想尽各种理由，软磨硬泡，不放你们走。这个时候再想管朝廷要钱，就会引起朝廷的猜忌，到时候再办你一个抗旨不遵、拥兵自重的罪名。是，那可大人，我可没有空手套白狼的本事啊！谁让你空手套白狼了？你没钱，我没钱，国家也没钱，但是有富得流油的人呢。这几年我在上海，为什么没有办那些贪官污吏呢？我养了这群猪，就是为了有朝一日用得着的时候，一只一只的给我从圈里放出来。卑职明白。拿谁当出血筒？不光要看他油水大不大，还要看他背景硬不硬。背景硬的，咱们不能动。现在是非常时期，不能捅马蜂窝。是，大人，我记住了。老爷，他来了，让他进来。有请。怎么搞得这么神秘啊？大人，这要是被人知道了，不要说我在海关混不下去了，就连小命也保不住啊！名单搞到了？嘘。哎，大人，您可是答应过的，从这些人身上榨出的银子里，让我提一成。没错，怎么，对我不放心吗？这上面每一笔贪污款都有来龙去脉，每个人的贪污总数我都统计的，分得好，不差。这个沈进彪，他不行，油水啊不大。哎，倒是那个朱广利呀，
我就问你，这个沈进彪是个什么来历？他呀，没啥名堂。他要是有来头的话，也不会在签字手这个位置上做了10年的冷板凳了。你把这个沈进彪贪污的明细账给我抄一份，哪年哪月哪日，在什么地方，要确凿，要有人证，要有物证，要详详细细，明白了？好。老爷，老爷，有人求见。谁啊？就是那个许华荣。你猪脑子！我最讨厌这个人了。小的不敢拦他。为什么？他现在比您官大。真的。哎，把那衣服扣好。沈大人，别来无恙啊。下官沈进彪给大人请安。哎呦，不敢不敢。沈大人这么抬举徐某，让徐某不生惶恐之志啊！不，这是朝廷的礼制，理当如此，理当如此。其实我也不想这样来求见进彪兄，但是不穿着这一身，进不了贵府的门啊。徐大人，您请上座，请。哎呀，这又不是衙门，咱们能不能以兄弟相称呢？你年纪比我大，你叫我老弟吧。哎呦，那怎么敢当呢？叫不出口啊。哎，先这么叫着吧，反正以后还得改口的。好，那我就走了。进彪兄，请留步。不，来的时候就带路，理当送到门口。嘿，咱们以后都是一家人了，别那么客气，请留步，留步。那恭敬不如从命。老弟慢走，留步，慢走。你答应了？答应什么？这不是他的八字帖吗？婚姻大事儿，能随便答应吗？我还得斟酌斟酌。斟酌个屁！哎，你现在说话怎么这么粗俗啊？老爷，你过去嫌人家是个白丁，人家现在官做的比你还大。哎，我这个官是一场一场的考过来的，他那个官是因为军功宝剑得来的，能跟我比吗？我的老爷，你那妹妹20多岁了，就这岁数，在乡下那孩子都会打酱油了，还沉着呢，再拖着就砸手里边了。再说了，那徐华荣那一下就把你迈过去了。比如这个啊，我不爱听。是，我的意思呀，这徐华荣在曾国藩眼前那是个大红人儿。哎，你说，他要是做了咱们妹夫，咱不就有靠山了吗？这以后说个话呀，办个事儿什么的，也就有着落了。你现在怎么这么俗啊？这事儿啊，得问问一鸣，看他乐不乐意。他巴不得呢。我不嫁人。为什么？我已经把我自己奉献给上帝了。你胡说八道！你是个中国人。就是啊，那上帝是个洋人，立身相许，那以后生孩子还不串种啊？我说你们两个可真可笑。好吧，要我嫁给他，我有条件。你说。你说。让春香回到我身边。那肯定的嘛，她本来就是你的丫鬟呀。虽说徐华荣是二婚，但你们也要给我好好操办。我要登报，大办酒席，我要做8台大将。那肯定啊，人家阿荣现在是6品大少爷，就算我们不办，人家也要风风光光的呀。六嫂子，都还没怎么样呢，你就阿荣的叫上了，改的可真够快的。你看看，你这妹妹以后倒霉就倒霉在这张嘴上。小姐，走，跟我回去。去哪儿啊，小姐？
我这衣服还没洗完呢。洗衣服？洗什么衣服啊？小姐，你怎么了？沉香，你现在不是丫头了，我现在是徐太太，而你就是徐太太的妹妹。这是真的吗？你跟徐先生真的要？小姐，我犯什么罪了？说，你们肯定是搞错了呀！我没犯，少废话！你们肯定是搞错了，我错了，搞错了呀！你们，我没犯罪呀！你们，这个吧，哎呀，放我出去！放我出去！你们搞错了呀！小的给老爷请安。好，人呢？稍等。太太，上海道的师爷到了。啊，师爷，请进吧。好。在你们手上。他都问你些什么呀？他问沈进彪犯了什么事儿，关在什么地方，会对他怎么样？你怎么说？我当然是按照大人的吩咐说了。我说，我是该找的关系都找了，能拖的人都拖了，只是一提到沈进彪这3个字，谁都摇头，谁都不敢说。有一个跟我关系不错的人警告我，不要触这个眉头。我跟这个女人说，看来她老公犯的事情大了，要不怎么会被关到上海道衙门的大牢里呢？把那个女人吓得魂儿都没了。很好，记住，他要是再找你，就躲，再晒他几天。是。快走！来人呐！我要见你们大人！为什么不让我过堂啊？我要过堂啊！徐老弟，切记我跟你说的话。明白，多谢，慢走。什么？说他以权谋私，索贿受贿？对，他就说了这8个字。阿荣，你找的是谁呀？蔡再三让我保证不泄露他是谁，才告诉我，这个人说话不会有假。阿荣，他不会有什么事儿吧？不知道，这就要看沈进彪到底有没有拿不该拿的钱了。沈进彪，副官在，有没有这些事儿啊？大人，要说都没有，那多少有点人情世故。可要说都有，那也不可能啊。不，大人，让我想想。可是大人，这种事儿不光是我一个人，那在海关那是很普遍的呀。那就不用你操心了，我会一个一个的查，一个一个的杀。大人，什么？这个徐文华跟他是什么关系啊？大人，卑职打听过了，他跟沈进彪没有来往。不过听说他跟沈进彪的妹妹倒有那么一点剪不断理还乱的瓜葛。对，想起来了，他们2个是相好。哦，那太好了，大人，我们下一步正需要一个人点拨沈进彪，让他现银赎罪，破财消灾。徐华荣现在是总督大人面前的红人，再说了，我们洋炮局将来也用得着他，给他一个救大舅子的机会，他必定会感恩戴德呀。说得对，人才是最重要的。我曾经说过，中国欲自强，则莫如学习外国利器。
欲学习外国利器，则莫如觅志气之器与志气之人。徐华荣就是难得的志气之人，应该为我们所用啊。哎，大人，那这件事情要是办好了，那可是一顺百顺呐。先生在，不能让徐华荣觉得是我们在求他，应该让他觉得是我们送给了他一个人情。明白。让他来求我们。陈老爷，用膳吧。谢谢官差老爷。坐下，坐下，坐下啊！这吃饭啊，大如天，要舒舒服服的吃。吃完了，我再给你带上啊！谢谢，谢谢大老爷。阿弥陀佛，人呐，不可作孽呀！官差老爷，今天怎么换你当班了？哦，他家里有事，请假了。哎，怎么这饭是不是太干了？给您用水泡泡。就这么点水，要喝一天呢。哎，水又不是什么金贵的东西，一会儿啊，我再给你打点啊。来来来，先喝点水。大爷，你可真是菩萨心肠啊！哎，既然干了这一行啊，就要给自己多积点德。哪个监狱没有人死亡啊？哎，大爷，大爷，大爷，你这是干嘛？大爷，你能不能替小子讲几句话呀？大爷，行行行，哎，你别跪着，受用不起。哎呀，说就说嘛，可别又哭又喊的，让人听见。是大爷，我真的没作孽呀。是啊，谁落到这一步，都说自己是冤枉的。真的真的，我看大老爷是信佛之人，你能不能给我家里人捎个信儿？你别蹬鼻子上脸，不识好歹啊！大老爷，大老爷，大老爷的天高地厚之恩，神魔必有重谢呀！这可是犯法，你可别害我呀！当然，当然，你们只给我捎个口信儿。哎呀，让你们这样破费，哎，真是谢谢谢谢啊，大奶奶，那我就先走了。哎，这事儿啊，还要让你们多照应照应。这还用叮嘱吗？我们也算是有缘分了。大奶奶，您就按我说的去做，这事儿一定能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好，哎，那我就不送了啊，神虎，快送送官差老爷。哎，我这张脸可不能让人看见了啊！大奶奶留步啊！啊，好，慢走啊！哎呀，阿弥陀佛呀，可算是有眉目了。阿宁，你赶紧去找一下徐华荣，让他明天求一下李鸿章去求个情。你快去呀！有用吗？你没听那牢头说呀，这事是板上钉钉的。哎，阿宁，我告诉你啊，你见到那个阿荣啊，哭啊闹啊寻死啊上吊啊，这男人就怕这个，知道吗？反正啊，你一定要让阿荣答应下来。哎呀，你搁这一天这个事儿解决不了，你的婚事就办不了。好，我去。阿宁，这件事情我真的很为难。你就不能帮我去说说吗？如果你哥哥真的是被冤枉的，我当然会去说了。不要说找李鸿章了，总督大人我都敢找。但是那一天我问了你嫂子，你哥哥到底拿了不该拿的钱没有？他不回答我。我看出来了，他是拿了钱了。你说我能为一个贪官去求情吗？哎呀，你别哭了，你别哭了嘛。那我哥哥怎么办？人家说，只有你。
李鸿章才能买你的面子。阿妮，你别哭了，你这样哭，我的心会更乱的。好，我不哭了。你说，你让我先想想。要不我，哎，不行不行，哎呀，难为死人了啦！好了好了，我去。阿荣，你真好，我一定会一辈子记住你的好处的。我去是去了，但是我也只能劝你哥哥一是一，二是二，把事情交代清楚，然后我再去求李大人从轻发落。那我哥哥一辈子不就完了吗？那阿宁，人非圣贤，孰能无过？清清白白的，就是回家种田耕地也好嘛。阿荣，你说的都对，可是我哥哥不会领你的情的。我要他领我什么情啊？不是，我是说，他会记恨你的。他记恨我什么？哦，我还得昧着良心说他清白无辜啊，清白光溜，像刚扒了皮的熟鸡蛋。我还要请李大人给他官升3级啊！你别这样，别嚷嚷行不行？不去了，阿妮，我不能去。大不了咱们不要他一个铜钱的嫁妆，大不了从此桥归桥，路归路，不来往了。阿妮，别逼我去了。我不会逼你的，本来我也是不情愿来的。你不高兴了？没有，我嫂子还等着我回话呢。太太，小姐回来了，回来了。哎，阿宁，怎么样啊？啊，他答应没答应？啊？哎，怎么回事啊？他没说话呀？阿宁，阿宁，开门呀！阿宁，哎呀，开门！阿宁，你问他怎么样啊？开门呀！哎呀，气死我了你！这丫头，你把门开开！这家伙，开门！又不得安宁了。开门，阿宁！这是小姐所有的细软，交给太太去数老爷吧。小姐，也许徐先生也是在气头上。以后再也别在我跟前提姓徐的了。真没看出来呀，这个徐华荣还是个书呆子。那怎么办？没他出面牵线搭桥，这戏就没法唱下去。哎，大人，您看这样行不行？我们派人再去跟他说说，我们这是在成全他。那他把本部堂看成是什么人？大人，大人，军机处又来催促了。他娘的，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着。又怎么说了？朝廷对咱们迟迟不派丁大人和熟练工人去天津开厂设局这事儿非常不满。这次啊，不但要人，还要器具。这儿，着令丁大人带项日器具，昨日坐船赴天津开厂书局，万事不得延误。吓唬谁呢？我李鸿章是鼓楼里长大的麻雀，吓大的。放这儿吧。哎，这里还有好几个大臣弹劾你的奏章啊。哦，这些乌鸦嘴又给我李二爷上什么眼药了？侍郎尹兆雍说你搜刮民脂民膏，施暴忠囊。这些耳报神挺厉害的。还有，几世宗王显成
说你抗魏曹命不顾，罪不容诛。大人，看来这回洋炮局是保不住了。哎呦喂，大人，这都什么时候了，您还笑得出来？你猜太后是怎么批的？该大臣言之过甚。卑职以为这是朝廷在敲打咱们呢。韩某啊，在，你给军机处拟个回文，就说李鸿章诚惶诚恐，遵旨照办。但是洋炮局的机器本来就陈旧，这一拆一装，今后就用不得了，所以马上派工匠仿造一批。再有就是派人出洋订购，一旦一切准备就绪，立即运往天津。你哼什么？大人，只怕您找到婆家了，这大姑娘的孩子都满月了。我也不是光拿话糊弄他们。大人，就这么回啊？就这么回，没商量，这事儿就这样吧。卑职明白了，我这就去办。庆生啊，在，买奇迹铁厂的事儿，看来得抓紧啊。这个徐华荣不帮忙，是不是应该找一个妥当人，再去给沈继彪开导开导？大人，卑职已经有个人选了。谁呀？海关税务司的赫德。这帮老外不搞什么帮啊派呀的，不传闲话。再说了，他还欠着大人您一份人情啊。好，铁厂的价格压下来了吗？嗨，那个美国佬铁齿钢牙。庆生啊，在。这件事儿，朝廷盯得越来越紧了，得抓紧。卑职明白。看来只是这么讨价还价是不行了，我们得使点计谋。对，洋人就会耍野蛮，计谋，咱可是老祖宗。说，哪一计？大人，那个老板科尔和摩根不是有点怨恨吗？我们就利用摩根。摩根，干嘛？我过来！生意不成仁义在吗？你干嘛打人？打你了！过来，我会杀了你的！该死的，做银行你应该给客户保守秘密，你这人出卖我！摩根先生，你这事那你也不能全怨我呀！你说，你要是把那些银票换成现金，那科尔老板他怎么会找到我这儿来呢？这再说了，他带着了官府的人来，我扛得住吗？我。好了，打了就打了。我这疼啊！哼，谁让你自己找上门来的？这个是威士忌，要一小口一小口的喝。什么？威士忌？你别客气了，这呀应该叫门道驴。我为什么还要来找你呢？我对不起你呀，可是我也委屈呀。哎，正好我有一个亲戚，就住在你们铁厂附近，听说那一带的住户对你们铁厂扰民很不满意，还生产军火，很危险嘞。你是这个厂的经理，你要是站出来说话，那大家还让他开工吗？他不让我痛快，我也不让他好过，是这个意思吧？真是个明白人。
哎，你还别说，你这威士忌啊，还真不错。这喝下去啊，哎，它就不太疼了。多喝点儿。刘氏先生，你找我有什么事？恐怕不是什么好事，科尔先生。这是租界侨民联名写来的信，要求你立即关闭你的铁厂。为什么？因为你的铁厂生产弹药很不安全。胡说！我们都已经生产好几年了，又有很健全的安全保障措施。我亲爱的科尔，这是你的经理摩根出具的证明，有很大的隐患，没出事是上帝的慈悲。那么，刘氏先生，我正在跟客户谈工厂转让协议，工厂现在不开工，能不能先不公开这件事情？这是你的事，如果开工，必须要取得大家的谅解。这不公平，丁大人。怎么了，科尔先生？上次说的6万块钱，为什么现在反而降到了4万块钱呢？想知道为什么吗？是你没有及时的把握住机会。这样的话，我们不谈了。科尔先生，你如果结束今天的会谈，那么下一次价格还会降。不行，6万就是6万，6万就是我的底线，不可能再低了，除非你杀了我。科尔先生，为这么点钱，你就能死吗？中国有句俗话，钱财乃身外之物，生不带来，死不带去。我再跟你说一遍，6万就是6万。这样吧，科尔先生，我提一个建议。好，你说，听你说。厂房设备算3万，你库存的材料算2万。不行，我那些材料的进价都3万多呢。对，我理解。如果放在2年前，你这些材料还不值2万多。不过现在，军火没市场了，怎么，你要把它运回美国去吗？丁大人，你是代表国家的，我呢，就是一个小小的老板，难道你就不能再让一小步吗？正是因为代表国家，国家的利益是不能够让步的，懂吗？这个不是行贿，这就是友谊的表示。哎，好啊，科尔先生，你的心意我领了，不过这表我不能收。你放心，为了表示我们的友谊，我会聘请你全部的洋工匠，并且聘任你担任总管技术的项目，你看如何呀？好，丁大人，您的意思就是总管技术的项目，是不是就是总工程师啊？没错。哎呦，丁啊，你个大好人呐，我亲密的朋友啊！此有海关官员沈进彪，本年因案革纠，赎罪情急，愿集6万两，构成铁厂，已书前签，查沈进彪一案，情有可原，报效军需赎罪，已有成果可原，找革除沈进彪7品主事。沈进彪，你听清楚了吗？听清楚了，谢大人法外施恩。起来画押吧。走，快！小姐，春香走了，
你要自己照顾自己了。申依宁女士，你可想好了吗？是的，我愿意把童真奉献给上帝，终身侍奉上帝。不，沈依宁女士，我不能为你主持这个仪式。为什么，神父？你是因为一时的怨恨，才要入修道院，这个不符合我们的信仰。上帝曾给他的子民下达了相爱的命令，你们应该彼此相爱，就如同我爱你们。上帝传播的是博爱和宽恕。你回去吧，抛弃心中的怨恨，那才是上帝的愿望。不，因为在营救沈进标的问题上，徐华荣和沈依宁产生了严重分歧，情感也受到了重创。无论徐华荣如何解释，沈依宁依然将他送来的求婚龙凤帖退了回去，并开始了他的修女生活。难道你们都忘了吗？嘉永6年，红毛鬼船不请自来，耀武扬威吗？没有。难道你们都忘了吗？英美合法4国舰队炮击下关，逼迫幕府政府签订了屈辱的不平等条约吗？没有。曾几何时，天照大神眷顾的日出之国，被番鬼们视为贱邦，屯兵驻军，巧取掠夺。他们销售洋货，使百业凋零，掠夺原料，枯山河破损，这是帝国的奇耻大辱，可忍否？世事法正，卧薪尝胆。混蛋！国难当头，你却姗姗来迟，麻木不仁。我没有，我找到强国之路了。你们看，这在上海组建了亚洲最大的冰火工厂，中国人找到了是一长计质疑的强国之路。我以为，与其这样坐而论道，不如走出去，施一长计，再回来以质疑。是，我要去最凶恶的美利坚学习海战，我要去英吉利国研究他们的政治。柳元军，你应该去法兰西。我要去中国游学。为什么？中国一直被西方蹂躏，是一座被蛀虫蛀空了的大厦。有什么好学的？中国有人正在推行洋务，无论成功与否，正好可以作为借鉴。好，有见识，咱们各负使命。九板君，你没表态啊？诸君才思敏捷，志存高远，为重振大和民族雄风，不避艰险，鄙人拜托了。怎么了，九板君？你不打算出去？是的，有了救国之策，还得有救国之体呀。像现在国内这样诸侯割据，各自为政，相互残杀，怎么可能整合国力，立新图治？必须要废除幕府，还政于朝廷。九板愚钝，出身武士之家，已经加入了倒幕运动，只能留在国内打扫场地。等诸君学成归来，
施展抱负。九板军把最难、最危险的工作留给了自己，请受我一礼。不敢当，不敢当。那么诸位，咱们就此分手吧。为了日本的复兴，请诸位务必卧薪尝胆，不辱使命。4年之后的今天，我们还在这儿相聚。拜托了，拜托了，拜托了。给您添麻烦了。哟，你吓着我的鸟了！啊，让您受惊了，真的很抱歉。什么事啊？请问，江南制造局在什么地方？你就站在江南制造局的门口。先生，再次打扰，真的很抱歉。哎呀，又怎么了？您看，这江南制造局应该是这样的。这就是江南制造局，那个只是摘了招牌，把门的给撤了，走了背字了。等，恕在下愚钝，您能跟我解释一下，什么叫走背字的吗？你不是中国人？是的，我是日本人。啊，你的中国话表达的好啊！承蒙夸奖。我的爷爷、我的父亲都很崇拜中国文化，我也很喜欢。啊，想请教于我？是的，请多多指教。哎呀，这什么叫走背字儿？这个说来话长啊。哎，对了，前面有个茶楼，我呢早上出来散步，也想歇脚啊。咱们去那儿聊聊。好的，先生请来，拿着。走。慢用。哎，你们这儿的核桃酥可是没有以前精致了啊！是，看得出老爷是我们这的常客啊。说不上，这个中西大餐吃腻了，偶尔啊上你这儿来换口味儿。是。要不给老爷再换一样？算了吧。好，那就请二位慢用。